准备好了吗？不慌，听听彩灯设计师的材料什么？这届灯会的筹备时间真的很短，感觉我们就像魔术师一样，喊你马上就能变出来。这自贡做灯师属于相当的卷流。我已经天天都泡在现场了，现在超级想睡觉。必须卷，也只有这样子才能够做出好的作品来。现在都交货。这是我最早的设计图，虽然潦草了一点，不过不重要。最接近人类五官的龙，你知道吗？请把它的名字打在公屏上。360度包裹的丛林探险，你过来呀！这里的恐龙有翅膀，头顶会开花，远古十大植物都在你面前野蛮生长。做彩灯，我们是舍万级的。前面罗哥也太奔放了嘛！我比较强迫症，还是放个规整点的施工图嘛。想一张门票逛灯会又逛博物馆，来我们这儿呗。我们有门面担当三星堆铜人头像、明代的千手观音、敦煌飞天壁画、唐代簪花仕女图。我把动态效果图走一个，我们重在光影和雕塑的美学手法相结合，体现东西方玄幻魔幻的气质。前面有河伯、高唐女神，我忘了。我们把曹植的大作《洛神赋》做成彩灯，突出的就是它的殿堂感。入口的魏晋神鸟形成阵列，仪式感拉满。转身是裸眼 3D 效果的《洛神赋图》，画卷两侧站着高唐女神、伏羲、洛神、应龙、女娲、河伯、曹植。当你抬头，颜真卿的书法印上百米长卷，整个气场就出来了。我的灯组要上个分解效果图，八大件一个都不能少，少了就搞不成灯王了噻。我们以时间作为线索，让往届灯会的灯王重现江湖。酒逢情，志向更新，青花瓷等等，占 C 位的就是九层宝塔，每一层都暗藏玄机。比如说我们在用光上，硬条灯、线条灯、反光灯、追光灯等等。喂喂喂，兄弟伙些，你硬是都有点拼哦，反正我只有一只兔子，应该是不得出噻。元宇宙和赛博朋克是这两年很火的元素，今天带来的这只26米高的巨兔，它身着唐装机甲，从未来穿梭到现在，帮我们中国的老百姓一起过过新年。这兔子格局高噻。